大黄瓜有的时候种了那带刺儿的还涩口呢，这个不涩口，你多大吃都没事儿。哦，在咱们直播间没有7天会有这一说，不管多长时间，种出来不对半的退。对，咱也不说什么，我待2天行不行啊？你不用待2天，待2月都行。你待2月，你说大力，你这不对本。我种了一个水果黄瓜，长出个大刀来。对，有好多人买了好多那个什么樱桃苗啊，什么李子树苗啊，这不都不对版吗？好多不对版，是不是？咱家保证对版，为什么呢？你可以看看我粉丝量，你可以点关注，你可以看看我粉丝量。我不会为了这个几毛钱，我这一袋我挣不了你几毛，挣不了3毛5毛的。完了之后，我把这40多万粉丝给得罪了，你说是不是？号不要了，卖假货那不亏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是种了15年棚了，你要不相信呢，你可以看看我短视频啊，我播了2年了，我这粉丝都是积累起来的，因为我老给他们讲这个种植经验也，时不时的呀，黄瓜种子不用泡，水质润不用泡，就3、2天就出来了。对，那个黄瓜种子呀，它那个表皮很薄，特别容易出苗。西瓜和那个西红柿哈，它那个种子呀，它出的晚一点，一般5到7天才出呢。对，你就按我的方法，它肯定出。你要不按奶的种，它出不来，它也不能原奶。奶都出来了啊，你说是不是？这孩子比鸡嘞啊！你要不按哪法种，是不是？它出不来，你不能原奶啊。跟人家说一下，我问苗子在20号呢。苗子上2号了，黄瓜苗子吗？这个小黄瓜苗在2号链接呢。对，我跟你说，包堆版，一个叶一个黄瓜，看到没有？就这么一小颗，胳膊瓣高的一颗，我蹲着呢啊，1个、2个，看见没有？3个、4个，上边还在开花，长势很好，油绿的。就这个黄瓜品种，你在阳台、小院、花盆都能种，它脆。那孩子们没事了摘俩黄瓜吃，是不是？有光有窗户能通风，它都长。看到没有？绿的，这个就有点大了。我不愿意吃这么大的，我就愿意吃小一点的。这样的看，又嫩又脆，忒酥脆。用修理吗？这个头不要掐，一直往上长，无限生长。下边的侧枝、枯枝烂叶都打掉。对，那黄瓜是在几号链接？我不卖黄瓜，我就是给他们推荐这些黄瓜种子啊。黄瓜种子在1号链接啊，9块9包邮，有运有险，别忘了点关注啊！点关注，我这运险给你们开开。完了之后呢，里边是2、3、10粒种子，这个黄瓜。对，种子现在大地随便种，种子现在就好，种子就特别耐出。你就说是，我一回东西也没种过，我想在阳台种上几盆，是啊，种上几颗，你就要2号链接的苗子。这个黄瓜苗子在2号链接呢，苗子贵1半还多呢啊！都种多少钱？我们一般就种种子，苗子可贵了，苗子贵1半多。苗子不少差钱的，苗子你对于我们这些个种的多的这些个农户来说哈，你种苗子跟种种子不少差钱的啊。多了来了，是不是？你要种个3颗2颗显不出来，我们种的多就显出来了。看这黄瓜多不多？1个瓜、2个瓜、3个瓜、4个瓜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，上边看了没有？还在长瓜呢，就是上边还在要开花，很壮，看到没有？很旺，它不是那种就是死痒痒的那种玩意儿，不是啊。对，介绍西瓜种子。西瓜种子是黄心的啊。西洋红花回答的啥呀？说的啥呀？你们给他回答一下，我没看见啊。我是河北的，我看见了。西洋红花，我是河北沧州任丘邓河口村的啊。教怎么管理西红柿，西红柿一根独条。啊，那个修完了以后就知道了。种子在几号链接？种子黄瓜在1号链接。哎，我吃的这个小黄瓜在1号链接，2号链接是黄瓜的苗子，包堆版。刚进来的姐妹不知道的啊，你们直接冲1号链接。1号链接这个小黄瓜9块9，有晕险，包堆版，阳台、小院、花盆都可以种啊。这是主播已经经过试验的一个品种，长势特别好，4个叶开始长瓜，4个叶，4个针叶就开始长瓜，每个瓜我给你每个瓜都能坐住，一个叶一个瓜，你吃不完根本就。多长时间上一次肥？你吃了瓜之后，你就得接地的上肥，肥料用那种有机什么豆粕啊，那种豆饼啊，用那种肥，对，别用那种化肥啊。你看这一颗西红柿，我给你们看看啊，我怎么修理的。这是1颗，看了吗？你们能看见吗？你看它的根部，它是1颗，完了之后我留了2个叉，留了2个，你们可以留1个啊。我这是1岁、2岁、3岁，就是这一颗到了上边，我这一个叉我就留5岁果，5岁果就这么5嘟了，
开了花之后我就留5嘟噜花，完了之后上边就掐尖，也就是这一颗就能长10穗，这一颗就能长这么10嘟噜果，完了之后我就掐了尖了。对，